三国时期，周瑜因为嫉妒诸葛亮的才干，想要为难他，让他在10天内造10万支箭。诸葛亮接受了这个任务，并向鲁肃借了20只船和600名士兵。他让士兵在船上盖上青布幔子，并在船的两边放了1000多个草靶子。第3天4更时，诸葛亮邀请鲁肃一起去取箭，他们把船连在一起，向对岸驶去。那天江上大雾弥漫，对面都看不见人。当船靠近曹军水寨时，诸葛亮命船一字排开，叫士兵擂鼓呐喊。曹操以为对方来进攻，又因雾大怕中埋伏，就派6000名弓箭手朝江中放箭，雨点般的箭纷纷射在草靶子上。过了一会儿，诸葛亮命令船头调过来，再由西向东排开，另一面又被射满了箭。待到太阳出来，诸葛亮命船赶紧往回开。此时顺风顺水，曹操想追也来不及，而草靶子上的箭总数远远超过了10万支。鲁肃把借箭的经过告诉周瑜时，周瑜感叹道：诸葛亮神机妙算，我不如他。